大家好，我是静静啊。我们家也是这两天啊，受台风的影响，从昨天晚上，然后到今天这下午啊，一直都是刮着风，下着雨啊。这在家里面待了有1天了，待的不舒服，待的心里面难受。然后等我们出去转转啊，溜达溜达。在我们家里面看这树啊，都在这摇摇晃晃的。这风确实不小，等我们一起出去看一下啊！现在还正在下着雨呢，实在是不想在家里面待了，走！哎呀，这出来感觉就是不一样呀！咋这俩这么冷啊？昨天正在过着夏天的，这一夜之间变成了感觉像冬天一样。不行，先回家换衣服吧，万一冻感冒咋办？太冷了，换衣服，一会儿带大家再走哈。走，换衣服去。可乖呀！看看咋样？这穿的这是行头，够灰了。不管好不好看，保暖就可以，别感冒了。走，把门关上。大脚鞋一穿，看，走，出去溜达溜达去。冷，走。这现在从我们家门口往北边走啊，确实受台风的影响，我们家这边也受到了一些啊。这个啥哦，大家看一下，看这风刮的多大，这是桐树枝子啊，看，哎呦，刮断了，是刮断了，给我的胳膊上，给我的胳膊这么粗，这都刮断了，这一个，看里面有一个，这是个树刮到了吗？这个树吧，哎，这拐颈子，这原来是没有飞啊，这都是飞。你看这洗地场的这水多了，这树倒了，嫂子。应该是这个树头没有了。是的。刮了1天1夜了，这边的是吧？啊，这边刮断了。这几个是这个树头，那一个是一个树。走，赶紧，这3分钟。把我刮到谁家的话，刮到过去，我非得住几天不回来了。简直不可思议啊！简直不可思议啊！看着在这柏油路边的这个桐树啊，这刮风刮的这么粗一棵，直接倒在这个坑里面了。哇，你这陷进来多少土啊！直接倒了。咦，咋是电线嘞？不愿弄的啊，上面是高压线，全部锯断了。怪不得咱一样是真的。这下着雨谁弄哎？这地有电不安全。前面有一块嘞，弄咱2块嘞，3块嘞。这台风对影响确实很大啊。不过现在看天气预报，哎，我的伞，奇怪，伞支上来了，不中。慢点，你再打伞都不好打。现在这个台风啊，离俺反正远去了，反正往山东那边跑了。看这个幅也锯掉了。看这一块，这一块也把这边的电线给扎住了，线都扎断了。你看，拔地而起。我去，风力可不小。我去，这块幅撂倒了，这是第3棵了。啊？3棵。3棵吗？咦，还真是的。1个、2个，那边还有个3个，3棵树都撂倒了。那是啥树哎？2棵桐树，那个是啥树哎？桑树。对，3棵树。你看你这丝儿。这边还有一个，这边还有一个。前面还有一棵的，这风不小呀，这。风不小。。这害怕的，走着走着，可把大门给关下来了。
这地里服可到你？有都没到。啊？都没到，都没呢。那俺的长得高，肯定到。不到。那肯定到。这又是一棵啊，这又一棵也是桐树。听说前面还有一棵，咱都不往前面看了，这风确实大啊！你看，线都给砸掉了。这是砸上线了，线割下线了，直接砍掉了。这是电业局的光来了，把这个树找人把它给锯开了，锯断，然后再找的。哎呦，村里边了，这个。你要干啥？看见也要割根吧。看这根儿啊，都是连根拔起，都是种在柏油路根儿里的树啊。这个风刮的确实大啊，连行人和车辆都比平时的少的很啊。这院山也看，有的桐树给刮起来了，有的桐树倒挺好的。不过还是说明一点，还是风大，桐树本身还有点脆。哎，大家出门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！水也多，风也刮得挺厉害的。